有这么一台摩托车，让人关注的居然不是发动机，而是轮胎、避震上面。这款来自于广东建雅摩托车厂的金刚狼800就给大家留下了一个深刻的印象。从这款充满了机械味的太子巡航车，整车的设计风格上也是具有了美式风格的设计，在部分的车身线条感上也是比较强。V 型双缸总排量为800cc， 其最大的马力达51.4匹，功率为37.8千瓦，扭矩为59牛米。虽然动力表现不是最抢眼的，但对于这款车主要还是强调外观设计上比较有特点。单摇臂设计加上宽大的后轮胎，总体而言，其气势依旧展现出大排量的气度。发动机均采用了国际6档前后的 ABS 刹车卡钳，720的座高，20L 油箱容积，7段式可调的液压倒置前减震。整车的质量也达到288公斤，离合器采用的是湿式多片的离合设计，皮带传动等